脸妹带您看明星 Andrew Garfield。 浓密温顺的长眉之下是温情脉脉的深瞳，双眼皮越靠鼻梁开口越宽，内侧高光拉开了瞳距，降低了挺拔鼻梁的杀伤力，荡漾出浓浓的接纳意味。慈眉善目统帅着短促的中庭，鼻尖俏皮多肉，幼态不拘，青春洋溢。随着年龄增长，他脸上仁慈善良的情绪会越来越重，方形宽大额头显得尤为敦厚，下巴长度虽然够但相对保守，量感偏弱，腮部更是不显，蓄上胡子几乎没有存在感。作为一张上镜脸，居然360度都很难找到全凸，这样的 bone structure 可以说毫无攻击力，柔软到一塌糊涂。眼下面中各个脂肪团年轻时平滑服帖，衬得他一脸俊俏，岁数一上来没有全凸的承托，泪沟法令纹一应俱全，令人心疼不已。上唇特别薄，开口笑时连往上抬一下都懒得动，全靠略微外翻的下唇把弧弓拉满到超越上唇。这阔可薄唇长长的憨笑，配合堆在两颊深深的笑弧，一整个就是暖洋洋的慈祥，让人只想说，嘿，你保护世界，我保护你呗。